这是第几课的？第九课。第九课是什么？愉快的旅行。好，它有3个主角，哪3个主角？这个是谁？小丑鱼。这个蝶鱼。它嘞？你说老师颜色跟课本不一样哎。好，它今天不叫金线鱼，等一下你就可以知道它叫什么。好，他先说话了。好，他说。大家好，我今天的心情很紧张，因为我即将展开一趟奇妙的旅程。第9课是奇妙的旅行，他今天要去旅行，不知道去哪里旅行。好，那小丑鱼说啦。苦花鱼，你要去哪里？好，你从他说的这句话，你可以发现它是什么鱼？苦花鱼。好，它今天叫苦花鱼喽。哇，让我猜猜看，是不是桃园新闻现象？是不是啊？是哦，那你们讲的比他更棒、更清楚，把小乌来风景区都讲出来了。好，没错，苦花鱼今天要到我们益圣区这边来，好，去拜访优美的风景跟看看清澈的河水。好，往下看喽。这里是什么？布告栏。布告栏，对啦，曾经出现在布告栏上，可是它这个叫做地图，对不对？啊，在地图上，你们刚刚讲过优美的风景有没有出现？有小乌来瀑布，对不对？日本来的哦。哦，好像不是呢，从日本来的可能要坐飞机哦。宜兰来的哦，也不是呢，从花莲远过来的，那体力要非常好喽，被载过来的啦，对不对？那他是不是先被载到大溪，然后再从大溪慢慢的上来，对不对？到我们的那个医生这里来。那他有没有经过旅行？有，只是他住在车子上面，对不对？既然经过旅行，这个问题就跟什么有关？跟长度有关，对不对？他经过旅行啊，我想知道他走了多远呢？哦，好，那我们要来看这边喽。这个呢是大溪到玉圣国小的地图，因为刚刚那张地图我们看到比较密密麻麻，所以老师把它做一个放大的效果。那我们要先看这个问题。好，来，那我们来念一下。苦花鱼宝宝即将搭车抵达益圣国小，请你帮他找到最快到达的路线，并算出长度。好，老师有规定哦。苦花鱼宝宝他要搭的车子到益圣国小陪小朋友坐，请问公里的英文数字，英文字是如何代表？是 km 对不对？所以这 km 是代表公里哦，不要忘记了哦。好，之前学过，不要再忘了。好，1公里是等于1000公尺。那你可以研究看看，好，而且你们每个人都有一个数学本子。如果你需要计算的话，你可以先在格子簿上计算。然后等一下来告诉我们，你觉得哪一条路线呢是可以帮助苦花鱼宝宝最快到达益圣国小？看看是哪一个路线。好，来停下你手边的动作，我们看看奇人哈。大溪进复兴，然后再到小乌来风景区收票亭，再到益圣。好，他说这样的路途会是最快的，你们同不同意？同不同意？不同意。同意。他说不同意。同意。你说服他好了。同意。同意了是不是？那我们看这条路是不是最快的啊？奇恩，谢谢，要掌声鼓励他。好，这是代表什么？公里 ，m 呢？公尺。好，那我从大溪到复兴是不是这一段距离？是10公里，790公尺。好，然后再来，奇恩刚刚说要从复兴再到小乌来风景区的收票亭。这个距离是4公里380公尺，所以再做4公里，要看，你也可以试试看，想一下嘛，距离会变怎样？不要害怕哦。怎么苦花鱼宝宝们不沿着河川游到里妹溪呢？你不是说溪水都不通，为什么他不沿着河川来就好了，还要那个大费周章让他坐车子来？为什么？想想看啊，新美你说。就是因为水是往前流的，它要往那个过去，然后那个水会一直冲到它。水会一直冲到它，它会很用力的冲
大的力气，对不对？等它游到宇内溪，有可能都变得瘦巴巴了，是不是？新美的意思是这样吗？好，可能的答案有这些。第一个，因为苦花鱼宝宝喜欢在怎样的溪水里呀？清澈哈，还有吗？干净的溪水里，所以可不可以把它往后接下去说？所以怎样？他既然喜欢在干净的溪水里，你觉得他会从山下溪水慢慢游过来吗？不会。所以他不能自己从山下游。对，因为中间会经过比较脏的河川哈，所以从这边你可以知道，你要不要好好的维护河川啊？要，不然苦花鱼宝宝游到一半说天哪，这是河川吗？哈，可能就走了。他跟他比起来，他是什么？我是小不点苦花鱼。对啊，我是小不点苦花鱼。好，它的身长是多少？1公尺，1公尺这样。好，虽然呢它这样子不算小，可是一跟它比起来就是小不点。所以从这边可以发现，小不点跟巨无霸是相似词还是相反词？相反词啊。然后老师提醒一下，这个只是老师编。对了吗？对吗？对。对，你确定？对。他跟谁借？然后他跟谁借？跟他，可是他现在还在他家，还没有过来他家。啊。好，那要不要电鱼？不要。不要，这些都算是捕杀他们的举动。你要说什么？不行，给他怎样？射杀啦，射杀，对不对？好，第二个，要不要保护河川？我们刚刚说不要丢垃圾到河川里，然后不要那个杨俊说的哈，给予了一个干净的家，我们可以做的事是要不要保护河川？所以重点就是我们最近在做的活动就是什么活动？护溪活动。现在知道为什么要做护溪的活动了吗？知道了。苦花鱼玩游戏哦，来找我玩哦，不要把我杀掉，我就会跟你们玩游戏，到河边就可以看到我悠游的样子。好，圣诞节快到了，苦花鱼宝。放它，确定吗？你不要动这一张啦。我觉得他在这个位置啊。有没有看到？你先告诉我有几只苦花鱼？3只。好，拼出来英文字是什么？我这边有教哦。Merry Christmas 什么意思？圣诞快乐。对，所以要祝你们圣诞快乐，好，掌声鼓励。好，他送了你们卡片，对不对？不能只有这样啊。跟我玩游戏，当然是要学一些东西喽。好，这一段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这段也是7。好，很好。那老师想要利用这张卡片呢，教你们计算周长，就是想要让我们算算看这个图形的周长是多少。不过因为时间的关系呢，我们就下一节课再跟同学来复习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好，还没，在下课之前，老师要问你哦。我们今天呢学到除了计算长度以外，最重要的是，我们现在学校在做什么活动？护溪活动。那为什么我们要做护溪活动？老师说，我们这里太小鱼了。那个有很多都会抓鱼，要再放一些新的人进去，然后它长大就会生宝宝会更多。所以我们要保护它们，对不对？告诉你呢？都被我们吃掉，所以要保护它们，不要